个、2个、3个，肩上佩戴步枪，全副武装，好显眼。人来人往的台北车站，贺见保安大队警力，传出有印尼籍 IS 恐怖分子要来台，目标锁定世大运，而且还想装成移工。没有呢，我都没有听到这些消息。台湾好啊，也是很安全。不过我们要去哪里的。 也不怕，也不担心。据传有移工跟劳动局通风报信，劳动局再告知警局、国安局。世大运开始 ，IS 来了，那还得了？只看到移工最多的台北车站大厅，远警、保安大队手持手枪，随时巡逻，丝毫不敢大意。比如说我们的护车勤务，我们的战区巡逻勤务，另外警政署也有指派保一的特殊警力进驻于北部的各3铁公共车站。为了避免爆裂物被放进去，现在不锈钢垃圾桶已经封住了，改用大型透明塑胶袋取代。全程提高反恐维安等级，捷运站里从垃圾桶也看出端倪，包括容易被放置炸弹的置物柜，远警也定时巡逻。镜头转到桃园机场，一样戒备。针对特定危险国家来台都有一定规范，像是阿富汗、巴基斯坦等国来台湾都要有担保人，但印尼不在其中。 国安单位说，目前没发现有 IS 入境。移民局也说，恐怖分子名单他们全程掌握。但台湾史上主办层级最高运动赛会，维安层级上到下绷紧神经，说什么都不能出现差错。3立新闻黄大峰、叶挺台报道。